今天给大家做一个国四307的详细讲解。整车外观做了优化改进，标配 0.33 立方挖斗，大臂长度3.7米，小臂长度1.66米，挖掘半径6.3米，挖掘深度4.07米，油箱增加到165升，底盘宽度2.2米，回转用的是大扭矩液压马达直接驱动，不需要更换齿轮油。整车采用液控的负载敏感液压系统，复合动作流畅，协调性好。C 2.4 直喷发动机，涡轮增压，不需要使用 EGR， 不加装 DPF， 满足国四排放。驾驶室改进了视野，顶部加装了遮阳板。还有哪些你想了解的？欢迎讨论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